我们很多人熟悉老爷子都是从 T 台上了解的，对吧？哎呀，那个在 T 台上那种风采，对不对？我们今天是不是也想看一看？特别想。哪位愿意？哪位愿意？还有谁？请。啊，我行吧？请。哎，我来。1987年，我成立了中国第一所时装模特学校，2-3千人报名。舞台上干嘛？展示你的风采，展示你的魅力，展示你的气质。那我表现的什么？我表现的是狂野、霸气、自信。王者归来，胜者风范，舍我其谁。我说真心话，我有点被圈粉了。那种活力，就是那种状态，确确实实你会为一个鲜活的生命而感动。无论年纪，那个时候你在他身上已经跨越了年龄，我都恨不得站到老爷子身后面去陪着老爷子走一次。特别的帅，是特别爽，可以吗？我来，上来。接下来我们看看舞台上的这几位如何接受老爷子的指导啊。不错不错，哎，不错不错。库尔特真我的表现是不是挺好的？老爷子挺好挺好，这就是艺术。我觉得他们几位走的都非常好，都非常文静而有气质。但是我来说一说国际时装模特是怎么走秀的。好，我们请四位根据刚才老爷子的指导，你挑选一种适合自己的风格来一次，好不好？